我这边叫做赌破。哦，系啊，你鸡龟个本嘛？你个本啊，个本我真正有来赌破。哟，嘿，就无要互你捞面子的意思啦。是，那我这边就是吐槽。吐槽，嘿，吐槽，哎，正确的念法是吐槽。吐槽，嘿，意思就是讲吼，我就是你讲的物件，我感觉你唔对啊，我就是甲你吐槽，甲你弄好破，互大家拢知影你是唔对的。我感觉吼，嘿，吐槽就是亲像故意的吐槽，哦，有一点仔共款。因为我爸爸嘛拢讲吐槽啊，我感觉敢是共一个字，讲一个只是我唔知影尔。来，咱妈妈，咱平常时咧讲，咱嘛讲吐槽，是吐槽，嘿，吐槽。我细汉嘛是拢讲吐槽，嘿啊，吐槽，系啊，吐细汉你讲打脸就是对啊，吐对槽啊，你莫讲我吐槽嘛，拢安尼讲。啊，你赌破是可能是讲你分鸡龟嘛，啊，我举一针甲你鸡龟赌好破咧。哦啊，结果咱调查的结果是吐槽有差不多要加78%，77%。哇，哦，啊，毋过赌破敢若有23%呢。